Hello， 大家好，我飞熊鲨鱼，今天依旧跟大家讲啊，我玩房车最坑的一件事，那就是房车这个空调。这个玩房车最重要的，我认为就是两条：一是房车的空间，二就是房车的温度。这个温度，这个空调是必不可少的啊。先开始，这个房车是什么空调呢？是一个顶置空调。我放张图大家看一眼，这个顶置空调比车身要高很多。如果不是这种进口的好的顶置空调，基本跟我原来这空调是一样的啊，开的噪音大哦，因为它在车顶上嘛，噪音非常大，而且它的制冷效果特别不好，而且特别的费电，它还超高，你知道吗？它从这张图可以看啊，它比这个房车高出20公分来。对于这车的这个限高的杆儿啊，高度来讲，这个20公分对于通过性有很大的降低。所以说我决定换掉这个顶置空调。我把它拆下来的时候可费了劲了，好几十斤，拆的时候也很危险。拆下来之后呢，我就安了一个上面这个，这个天窗，这个天窗倒不贵，但是后来啊，这天窗由于便宜啊，它存在一点问题，质量不太好啊，而且密封不严啊，还有它的矿量比较大，这回头再单说吧。这个天窗安上之后呢，这车顶轻了很多，顿时觉得操控感，好了很多。因为它这车重心高啊，所以说它车开起来老觉得晃晃悠悠的。拆了顶置空调，这一点确实通过性也好了。完了之后呢，操控也提升了。咱们就琢磨呀，怎么必须得安一空调啊？安一什么样的？一开始就想到什么呀？说使这个12伏这个驻车空调，比较不错，又省电啊，又省去了逆变器。转换的过程，然后呢，这个空间也不是特别大，应该是可以带起来啊。价格也便宜，1000来块钱，1000冒点头，得，咱们就嘁哩咔嚓买，好嘛，这一大坨。为什么说比较坑啊？咱们要说直接花点钱啊，坑了也就坑了，或者是说，有什么运费险直接退了也无所谓。关键是咱这都自己嘁哩咔嚓的，自己装，大热的天儿，把我这房车。先开始这视频看了吗？大家一顿操作猛如虎，把这打的这车千疮百孔，从这个高低压管，再加上这个电源线，从这个里边走线，安装位置是不是原来就在这个位置？现在还有俩眼留那儿了，什么时候看见？确实还是挺别扭啊，这么一个事儿。完了之后把这车打的确实也比较心疼。走管也比较费劲，从车内车外是不是穿的？然后后边还有一个自行车架子。打的也比较心疼。你要说装上之后，完了之后确实管用，也倒无所谓，是不是？咱们打就打了，结果好，都弄完之后一开机，傻眼了，完全不管用。我让我儿子在车内，我以为是自己是不是的体感不太理想，要我儿子说凉呢。咱就凑不着就是他了，结果我儿子一句话，我决定不行，还得换。你知道我儿子说什么吗？我儿子说，这人要快热死的时候，有可能管点用。我说拉倒吧，跟我想的差不多。嘁哩咔嚓一顿拆呀，拆完之后还好，中间还给客服打电话呢。客服说怎么着又排气儿又我一想这个根本就不靠谱，也照着操作，还是那副屌样。嘁哩咔嚓又拆了，拆完之后还好给退了。退完之后，咱们就想啊，一步到位，直接怼大空调，是不是变频的？直接招上这空调，说实话真不错。但是也是根据我呀跟师傅我俩同时，一起协作着安上，把我的自行车架，我想着彻底拆了，不行了，咱也是玩自行车的呀，还是保留吧，也没办法，那就是什么呀？原来能驮2个自行车，现在驮1个自行车了。这空调。安上之后呢，把这个其中撤掉了一根自行车的这个支架，切断了一根，等于这样呢还能搁1个自行车。然后这安装过程其实还有2方面注意啊，很多这个朋友说这到底安这个家用空调行不行啊？怕颠坏了怎么着？通过我这家伙可以说1年多了，叮了咣啷了，哪儿都去，开了也有1万多公里，最南边也奔了趟广州了。还没什么太大问题。甘肃、新疆这块咱也去了，非铺装的咱也走了。一是咱固定的没毛病，点给打够了啊，然后它呢比较结实。二呢，它这里边啊，压缩机啊，这些减震垫啊，我都给上了。
起了一个保护作用。还有的朋友说，为了说这是怎么着，美观也好啊，验车好验，怎么着的，把这个空调要搁到这个箱体里边。我呢东西比较多，搁箱体里边行不行呢？肯定也行，但是它散热肯定受影响。还有就是它噪音，这东西震动一定要控制好，所以说我还是决定给它搁外边了。然后还有就是什么呀？这个空调，大家看一眼啊，看，大家一定要安装的时候啊，它这个歪一点，你知道吧？歪一点之后呢，它这个排水，这个有的时候这个空调的这个排水啊是左边，有的时候是这个右边，所以说它这个是靠左边，靠这边了之后呢，咱们就尽量倾斜一点，然后这么留下。其实要是那会儿考虑到买一个靠那边排水的，这样就完美了。还行，这么给装上了。还有一点，有一件事什么呀？大家因为这个空调啊，安装的这个位置还算可以，但是后边那个人就是受罪一点，一起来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磕过2回头。还有就是什么呀？后边它是挂钩形式的，挂钩形式呢，咱们尽量给后边备一颗螺丝，顶着它一点，这样呢，我先给弄了一个转接板，然后把这板固定之后，再固定空调，再弄限位器一个大螺丝，10个螺丝吧。给它搁里边，这样呢，它不是颠。有一回好一颠，梆，这室内机掉下来了，好，给我吓得够呛。这个空调算是彻底的解决了。这纯干货分享啊，一句废话没有吧？哥几个给点波关注啊，这对于我来说还挺重要的，一键3连吧。完了之后呢，这不是正好空调也能用了，哥几个嘿，带里边舒舒服服的，有躺着有卧有坐着的，是不是？真是挺凉快的。这空调比较完美啊，比较舒服了。用这么长时间呢，也不是特别费电。这为什么要大家一定买一个冷暖空调啊？比如说咱出去干活啊，有小院啊，或者只要一顺着电，或者是你知道吗？有一个你要是这房车跟一个这个新能源的带外放电的这么一个车一块出去玩，那就太棒了。我这车只要是一通上电，水加足了。明天咱们聊水这点事儿啊，水一加足了，这车住的是相当的舒服，好吧？这期视频就到这啊，明天咱们继续说干货啊，千万别忘了关注啊，哥几个，拜拜。